你就亲自毁了他一只手，跟他断绝关系，从此以后任他自生自灭。如果你不动手，那这把刀就会落在你的身上。想清楚了。 证明给我看，你的忠心。你在大雪天中救过我一命，我还欠你一条命。你还记得吗？够了！督军，你是不舍得吗？ 这天下和女人，孰重孰轻？本王数三声，若是你再不动手，那本王就不用数了。我选好了。不要！不要！ 谢玄，轩你不能这样，我还不起。那这样不是更好吗？从今往后，还你欠我的。谢威，你竟然为了一个女人毁了自己的手！ 难道他比你执着多年的情还重要吗？别说是情，天下、仇怨，这世间的一切都不如他。报！不好了，王爷，外面有军队杀上来了。 还请您示下，快去支援，务必挡住他们。是。是你。 如此看重你，连你的背叛都能原谅，没想到你，你竟然算计我！你 <laughs> <laughs> 本王给了你重生的机会，可本王却挖了你是薛家的血脉。你跟你那个爹一样，忘恩负义，一样卑鄙。我身体里不仅流着薛家的血，还流着燕家的血。燕家满门忠烈，何曾有叛国之人？好，<laughs> 没想到。 我竟培养出了一只反噬的猛虎，但你还是太稚嫩了些。就算你今天侥幸逃出这里，在京中等着你的，是无尽的炼狱。 做得很好，小薇，小薇，先生，先生。